且即将开始有小鹰要准备飞起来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另外呢，我们今年还有一件很重要的大事，是我们的第三届的什么团长要产生了？第三届的护士团。我们怎么可以缺席呢？是不是？好，那现在我是不是就要直接做一个什么样的动作了吗？是不是？好，那我们现在请桃一团副士团团长巫鸿翁。哦。被隐瞒了很多。乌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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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乌头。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乌头今天的服装有一点点不一样？有。他少了什么？红背心啊。红背心还少了什么？绿背心。哦，绿背心。原来我的橘 T 穿在你身上了。我今天穿上呢。桃园团的衣服之外呢，我还穿上我第一次看见乌头翁的衣服，脱，脱衣服的不雅的。我先让大家看一下我是哪一团，你们知道吗？北四团是来自于北海的北四团。那个时候我为什么会来到桃园团呢？其实在这边的小蚂蚁，你们穿的是红色的背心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个时候我们桃园团的一开始的时候只有绿色的背心的小风，但那时候我们桃园团就说，我们要帮小蚂蚁争取一个快乐的小蚁团，所以呢就请乌头翁担任那个小蚁团的筹备团团长。那也是因为这样，我当时是北四团的小蚁团团长，所以就来到了桃园团，跟桃园团结下了这样的一个缘分。然后呢，当然就是虽然说是好像是辅导桃园团的小蚁团成立，但是我想我们桃园团的每一份子才是真正帮助小蚁团可以筹备成功，然后到目前欣欣向荣的，我们看到那个墙上满满的小蚂蚁的照片，你们才是真正的大功臣。那当然呢，这些大功臣的前面一定有一个很重要的领头羊，就是我们的乌头翁。好，所以呢，他今天脱下了红背心，就是我平常不习惯的乌头翁。我最不熟悉流程的就是这一次，刚刚还被赶出去，那非常非常非常的开心，平衡草来到这个场，来帮我们做祝贺，谢谢平衡草。关心我们桃园团，然后在我们不是从常务会议就开始参加，对，我们从桃一团的第一次常务会议开始，其实平衡草就加入协助我们。那我们开始要筹备小蚁团的时候，那平衡草就被指派给我们的辅导员，担任辅导员到现在。那平衡草一直的都很关心我们桃一团队，那现在他的身份是不知道你知道，他现在身份是北区总团长，我们给他一个掌声好不好？谢谢平衡草这一路以来，不管是在我们小蚁团筹备，还是在我们集训里头给我们的关心，包含说乌头翁承担这个桃蚁遗弃的时候，那平衡草当然他是总团长，所以他也一直一路的陪伴着我们任务。那非常的谢谢平衡草。谢谢。所以呢，我就赶快上来，然后马上让他拿。好，那我们再次的热烈掌声欢迎乌头翁。好，谢谢平衡草。那先坐吗？还有一个哎，松老大。松老大在哪里、啊？我真的是哦，松老大也是我们桃一团的贵人啊。从我们的共事营活动，一直到这个松老大一定要上来一下。其实哈、哦，给我12分钟也有点久了。那我们也欢迎一下。
下我们松老大陶艺团的贵人，给他一个掌声。松老大给我们一个祝福的鼓励的话。好，各位桃园团的伙伴，大家好，欢迎。其实大家提到我，应该下面还有一个人是叫做 Fish， 那个是创团的团长。好，那因为他比较含蓄一点，他都配到一二线。Fish 让大家看一下，因为新伙伴有一些不太认识。从桃园分队的培训师兼进到新组团担任创团团长，其实那一段路，其实是辛苦的。那必须也承担下来。接着换，我们乌头接手，那把桃园团带到一个欣欣向荣、一个蓬勃发展的一个地步。其实我们对过去这些辛苦承担的人，我们再向他们这个以掌声致谢。好，那松娟一其实一路上其实是陪伴啊，从必须当团长，然后这个乌头当小乙团长、副师团长，其实我们都是陪伴的角色。那当我个人最喜欢的一句话就是在别人的需求里面看见自己的责任。那在桃园团过去在起草的同时，我们一直陪伴着，让看看大家有什么需要我们来支持。但原则上桃园团其实一路走来，始终如一。好，那有创团团长精神，有接续的继续的领航。其实这一段路，其实我们在旁边陪伴的只是陪伴而已，没有花太多力气。这个是归功于大家，好，大家所有的风雨路遇，好，那大家一起共同承担，共同来徜徉在这个荒野之中的。好，那这个是给大家一个肯定。那松天要不要继续陪伴？你们觉得？但是因为我没那么多时间了，因为我现在在准备当秘书长，所以我没那么多时间。我现在拍了一个分身，刘正明在哪？刘正明呢？松娟一，来那边。我们松娟一号。那也是一个松娟一，好，他是分身。以后有什么事情需要我的时候，你可以先透过他，他是我的代言人。OK 吗？好，一松娟一 OK 吗？没问题。好，很好。好，谢谢松雀一松老大，来抢麦克风了。好，那我们刚刚我们要就是给乌头翁的这个说话之前呢，因为他今天的服装有点跟平常的他不太一样，所以我们现在要请我们的小乙团队呢，为乌头翁呢戴上他，虽然他把红背心跟他平常常穿那条什么裤，迷彩裤，他今天有穿迷彩裤，大家没注意到吗？有没有？所以我们现在请我们的小蚂蚁上。他刚刚问我梧桐是哪一个，是这一条是这一条？
你知道小蚂蚁认识乌头翁代表的意义，就是说我们的陶艺团有非常多的典范，非常多的典范在陪伴的孩子，所以呢，孩子们呢最会记得的就是天生陪伴他的导引员也好，或是团长也好，所以大家都会是典范。那同时间呢，我也带来了一个北区的讯息要给乌头翁的，那里面的内容呢，我就不念出来了，但是呢，我这边就是有一个标题叫做“给乌头翁下一站勇气”。哦，勇气。谢谢。哇，果然我还是不要知道凌晨太多太好，比较好。谢谢柠檬草哥，谢谢松雀蝇老大。松老大是我九进的培训团团长。然后，其实我刚刚有提到说，我们在共事营的时候，我们在我们开始筹备之前，其实就请松老大来协助我们做筹备团的共事营。那很谢谢松老大，刚刚其实应该要正式这样去介绍一下松雀蝇小哥，好，谢谢。那我知道今天的时间也很紧凑啊，那我们就把时间交给我们的司仪跟主持人来继续下面的流程。谢谢大家。谢谢乒乓草，谢谢乌头翁，也谢谢宋雀蝇。陶艺亲子团在2013年3月31日于中立国小成立筹备团，2013年8月18日受恩团正式成团。也就是2014年8月24日，在石门营地陶艺团同时成立了小艺团及文物团。